大家好，这里是天墨中国书法馆创新御书体长体六格字教学节目，我是节目主讲人李金英。节目现场很荣幸邀请到东喜珠宝馆品牌创办人胡文轩创办人，同时也是御书体西奇珠宝开发者来到节目现场。主持人好，节目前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很高兴再次和大家见面。请问创办人，以设计开发者的角度，借由御书体西奇珠宝这一系列作品，想传达给佩戴者或收藏家什么样的价值与设计理念呢？开发御书体西奇珠宝的初衷，我分为两大重点：文化价值与设计工艺。文化价值的部分，以东方汉字文化诠释御书体西奇珠宝，将丰富哲学奥妙注入到每一件作品中。东喜珠宝馆开创出前所未见的创新珠宝。而设计工艺方面，则跳脱一般采用电脑印刷字体作为造型的文字珠宝，利用贵重金属与钻石的折射，展现出 3D 立体书法笔画的劲道与柔和线条，让人留下过目不忘的强烈印象。确实如创办人所说，御书体西奇珠宝超越了民众对珠宝的认知，更像是一件贵重的收藏品呢。我认为文字传承着文化，也是最直接的表达方式。我们正式取得中国书法馆专利书法御书体字令的授权，以字造图新意成法，融合成独一无二的识别风格。东喜珠宝馆内的珠宝作品具有高度识别度与稀有性，是独一无二的人间之宝，也是流传万世的珠宝艺术收藏品。我认为增值的效益是可预期的。御书体西奇珠宝正是东喜珠宝馆与中国书法馆合作开创的珠宝新纪元，欣赏美丽珠宝的同时，也品味东方文化的文字之美。在华贵绚丽的珠宝世界里加入东方汉字书法文化，御书体西奇珠宝所体现的价值不仅在珠宝本身，更是其富含的意义。截然不同的两个领域，却擦出了最闪亮的火花。今天谢谢创办人的莅临，谢谢大家。今天与用具相关部首矢是用弓弩发射的箭，古时候有用箭矢作为衡量长短和器具是否直的标尺，所以矢作为部首时可表示和箭长度尺度有关的事物。那我们就来写字吧。矢为独体字形，整个字可连笔贯之，最后以扫的笔法做收尾。矢作为左侧部首时，会在中心线左边。之转会改变一个笔画，变成点。右方口低笔画可以低一点，向上抛高。学习御书体简单又有趣，只要你肯写，一定会进步。接下来就由李清和大师为大家带来一笔字表演。Thank you.
们每周二晚上10点会上传新的单元，每周五会有本周课程英语翻译影片，记得准时收看。我们下周见啦！